啊！哎呀！他就会把你拉住而已。怎么那么慢？右转啊！下去！别看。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也蛮重的呢。下去了。倒推吗？哦，人工旋转木马。哦，哎，这奇怪啊，其他。做这个一下玩水。哦，有快哎！要跑，对啊，要跑起来啦，要跑起来才可以。你看，爬上去，不是这样爬，你也是有高哦。拉！哦，成功了！你这样子也是滑倒啊？你两个很精，你去讲。你要去哪里？两个人太重了。就丢大力明就没有笑。他说：“哇，今天你们两位我在那边等饲料。”